大天使迈克尔讯息，在这个复活节拥抱永生。亲爱的，你们好。就在此时此刻，我们正在为你们发送爱与光的祝福，我们邀请你们敞开心扉，聆听我们为你们传达的信息。在你们的复活节庆祝活动中，受人爱戴的扬声大师耶稣战胜了死亡，并证明了他是永生的。复活节是一个为了庆祝他的复活而设立的节日，他证明了神的真理永生。当你们还在体验幻象的时候，死亡是小我思维的终极堡垒。当你们走出幻象，进入神的人间天堂时，你们就会意识到自己实际上是不朽的。这是一个强大的真相，也是你们扬升过程中最重要的一刻。当你们扬升时，你们是在不死的情况下进入人间天堂。神的真理就是，你是永生的。为了让你们能够体验扬升，你们将逐渐相信这一真理，即你们是永生的。你们会越来越少地相信死亡这一幻象，而越来越多地相信永生这一真理。为了加强你们对这一真理的信念，请留意你们在未来看到的自己会是怎样的。你们是看到自己衰老并最终死亡，还是看到自己永远健康、年轻、充满活力并升入人间天堂？你们的每一个关于未来的想法都在创造着你们的未来。你们物质身体中的细胞将你们的每个想法都视为命令。当你们改变自己的思维方式时，疾病和死亡的社会制约就会失去对你们的控制。越来越多的人将追随敬爱的耶稣大师的脚步，扬升进入人间天堂。亲爱的，要知道一切安好。欢迎回家。我们与你们同行，陪你们迈出扬升旅程的每一步。亲爱的人们，我们对你们的爱无法估量，永远如此。我是大天使迈克尔，我把这个真理带给你们。